没事吧？不要吓我啦！没事。有人吗？有的。哦，我这边的都被吓到了。吓死了！三、二、一。没有人，你在那边说什么？哎，关键是小孩子最怕了，最怕了。这样再可怕，也没有跟你在一起可怕，因为老大你随时随地都会整人。我只能说，小杰辛苦你啦。帅气的。这边有人吗？是看到你丈夫出的，快！聪明反被什么？不用一块，吹一口气，吹一口气。好厉害！拍手拍手。最近有一些化妆姐姐也知道我会魔术了，再吹一口气。哎呦，真的太爽了！这个妹妹，没通知。哎呦，该说酸掉了。让人很紧张。红师你在干嘛？倒挺会躲的嘛。我来这。来，红师你出来。你躲在这边蛮久了吧？蛮久，我锁门了耶。你刚刚听到永贺他们惨叫了？听到了，非常可怕。我们到前面去，我们到广场。在广场，在前面大厅。广，好，来看看。这是，哇，名牌哦。哇塞！哇塞！哇塞！谁送的？哎呦！谁送给你的？我自己买的。有屁啊你！哇，妹妹赚大钱！看到我开礼包的方式，就知道我够狠。很野心，非常野心。哦，气不？哇塞，妹妹们也很有钱，哪有？哇！哎，这是你的里面的才几倍？哇，小小一点。今天是拿一千块，大家来喝个饮料。哇哇，这么大一千了，到底吸毒犬小杰闻到什么秘密呢？执行恐怖突袭时，黑人竟然意外见到。只要我们倒过去，控制出来。到底黑人老大看到什么呢？哇塞！怎么样？太厉害了，打手！你好刺激啊！哎，我才放一张在里面。你不要再用乱用暴力。对呀。扣五分啊！好了，现在有很多暴力。乱用暴力。这是什么？你看，他在军舰上。不是不是军舰。军舰啊！但我很认真，我是学生。哇，用功嘛，来，拿着。哦，还有坦克。这什么？我懂得到军事，就化妆包啊。哇塞，哎，主人可爱啊！发现里面都是主人。他是有气毒犬。哦，你好。你跟王红恩什么关系？我跟他什么关系？不能讲的关系。难道当初那些不能说的秘密，里面的那个妹妹，有牵扯到你吗？不是我。你是一个很无聊的，正式宣布，红师无聊 NG。红师，你的包包怎么跟你人生一样，也太无聊了吧？我看连糖果都比你有趣，你的有趣指数是一个大鸭蛋。